触的事件延烧，不少艺人都纷纷被爆出性骚扰，其中包括许杰辉、佑胜、黄子佼、诺诺等人。不料17日大牙又爆出自己曾被黑人陈建州性骚扰，28日郭圆圆也发文指控他也曾被对方性骚扰，消息一出震惊不少粉丝。严注意的是，先前在黄子佼直播中被提到的桃子姐，28日在社群上发文力挺，并在文中写下姐姐妹妹站起来，随后也附上 hashtag 写下 me too。 该贴文一出，吸引不少粉丝留言按赞，纷纷直呼桃子姐终于出声了，谢谢桃子姐的呼吁，一定会让更多人充满勇气。